不知道村民们是否像咱小时候刚开始画漫画一样，就热衷画大头，而且几乎都是这种左脸，画一整页漫画，全体向右看齐，遇到仰视、俯视啥的，那基本是当场死去。大脸在我们动漫游戏人心中是至高无上的存在，就算只有一个头，只要画得漂亮，就能糊弄过80%的吃瓜群众，享受大打醋的待遇。大脸也是画风的重要组成部分之一，很多热血风格漫画作者不同角度画的同一个角色，很多时候根本不是同一个结构。用真实的结构去解释日式漫画，此间痛苦只有需要给日漫风格 3D 画的建模师才懂。如果村民们在街上看到 Anomile， 不会惊叹哇好美，而会说我去这个女的短裙怎崩啦。 MMD 板块的观众应该早就习惯了，所以想要挑战任何画风画大脸，必须首先理解现实人头的结构。说到画大脸，就不能不提本期节目的赞助方天敏数位板。本次试用的天敏 G20 大板，兼容 Windows、Mac、安卓手机，拥有划时代的快捷键天敏魔圈功能。点击或旋转天敏魔圈，一根手指即可完成各种快捷操作，驱动直接在板子里，不用光盘，不用下载，方便到哭。只会插画、漫画、设计一板通吃，使用中遇到任何难题，随时骚扰天敏官方技术小妹。赶紧到淘宝或天猫上搜索新起点数码专营店，果断入手一个，在伟大画手的航路上起航吧。世界上流传最广的画大脸的方法，来自 Andrew Loomis 这本书，是任何艺术人画大头时最可靠的工具。但问题是，大部分喜爱动漫游风格的孩子们，这种60-70年代冷战海报风格的传统教程，一翻开就能睡着。那我们干脆先来看看怎么画 Iron Man 吧。什么逻辑？即使你不会画画，有没有看过其他画手画大脸时，先画个球，然后这样打个十字叉？其实我们发现，很多萌新画手这个球和十字就是错误的，并没有反映正确的三维结构。还有这种直接基于球体就开始画脑袋了，下巴也没有，这些都属于假参考。因为就算头圆的像 Orion Stark， 也还是有一点下巴的。你自己有下巴吗？ Come fly with me。这个十字它到底标注的是什么位置呢？这里很多教程可能都会误传，说对应的是眼睛和鼻子。Not exactly。要画 Iron Man 的头盔，先画一个球体，球体横向的正中，其实对应的是眉毛最下方。我们总说谁谁谁脑袋被门夹了，对吧？但是村民们，请你摸摸自己头颅两侧。哦，真的？你来个鬼啊！这里说的是现实中的人，我们每个现实人类的头左右两侧都被门夹平了。看 Iron Man 脑袋侧面这个很硬的边缘，这里就是被门夹扁的区域。从这个区域的下边缘横向画线，对应到正面是鼻孔的位置。记住这个眉心到鼻孔的距离，往下移动同样距离就是下巴位置。从竖方向拉三根线，有没有发觉直接就很像 Iron Man 或者 Metal Gear 里的某个家伙了？ Cool。 一开始球体的侧面还有一根中线，和横向中线的交叉点就是耳朵的上方。再看看 Iron Man 侧脸的这道线，从球体的食指叉连接到下巴，这条线是颧骨和腮的分界。理解这道线对人脸上阴影十分重要。恭喜你，你已经学会 Loomis 大头画法了。接下来我们得嵌入最重要的五官，这是决定你的人物美丑，决定你在普通观众眼里是大醋还是垃圾的重要环节。眼睛，初学绘画时会很难理解为什么眼睛在不同角度还要画得不一样。村长花了整期节目的经费买了两个红双喜乒乓球，给村民们示范眼睛的原理。你是遇上诈骗了吗？眼睛并不是很多萌新孩子画的这种像纸片直接贴在脸上，我们从不同角度看乒乓球上的眼睛，有没有发现形态其实一直在变化，侧面的时候几乎变成了三角形。眼球就是这个乒乓球，眼窝是个坑，我们把这个乒乓球塞进屁股洞里，就能理解眼睛的真谛了。啊，好痛。所以半侧脸的边线为什么对萌新孩子很难，就是因为要展现眉弓、眼球、颧骨这条凹凸有致的线。侧脸线对再有经验的画手来说都不是每次能一次命中的，稍不注意就画成马云。僕友達よ。别玩了。哦，鼻子，鼻子占卡通画风美型度的重要性至少30%，这样画就是美女，这样画就是我松马子桑。鼻翼、法令纹这些鼻子周边结构更是很多日系画风里不敢触碰的领域，很多点个小点就了事。头发位置，不是每个人都是 one bang man， 头发也是重要的一个五官。头发该画在哪儿、画多厚也是萌新的难点之一。还记得刚才眉心到鼻孔的距离吗？把这个距离往上移动同一个距离就是发际线的位置。当然这只是庶民的发际线，如果你是绘画大神或者编程达人，那当然还要继续往上画。记住，再长的披毛都是从发际线长出的，这样才能画对90年代偶像的分头。厚度和打了多少发胶有关，但至少不能薄于头颅吧。下巴，村民们摸摸自己下巴和脖子之间，是不是还有一块肉？侧面这样看上去是平直的，甚至斜下的，并不是很多日式动漫里直接和下颚骨头同一个斜度。这种结构一仰视就会吓死个人，所以某些画风里仰视和俯视的时候，头部结构其实都偷偷改变了。熟悉了这套 Loomis 画法，就能画出世上最中规中矩的人类。我们斗斗村虽然算是非常重视古籍传统美术原理的绘画节目之一，但向来不会只是停留在这些传统上。
因为我们动漫画风，我们身边的现实人类都不是中规中矩的，我们学习基本规则是为了打破规则，找到更有趣的独特风格。人类天生对面部十分敏感，每个五官在面部位置上一点变化都能带来不同的感受，要真正画出建模出漂亮大脸需要花很多时间进行微调，这个阶段前面什么规范都没有用了，完全靠画手经验、审美和第六感。所以村长一直搞不懂，怎么会有人敢去做整形手术，整形手术的医生画工要没个五六段，真不知道怎么敢下手的。几毫米的差距就能从阿拉西变成潘长江。与其给村民们讲些三庭五眼什么的吓人专业术语，不如直观示范出来，到底五官在不同位置给人什么样的感觉。村民们可以暂停下来反复感受，看看能不能更早地掌握这个第六感。可以在弹幕里回复不同五官位置时你感觉长得比较像谁。 OK, here we go。 谢娜的老公，世界错位的独眼怪 Benedict Cumberbatch, 还是 Benedict Cumberbatch, 奔波尔巴 Stamasaki, Stamasaki, Driver Noah, 吴亦凡，吴亦凡，还是吴亦凡，中二少年，鸟之诗 Popcorn, 宝根丸，宝根丸，尔康，哈鲁曼，孙悟空，巩俐，巩俐，赵本山，流川枫，樱木花道。十秒不到黑了这么多人，问世间还有哪个节目如此丧心病狂。接下来我们马上进入挑战破解不同画风的环节吧。说一下今天的挑战规则，村长只能凭一两张参考图印出同一个角色三种角度的大脸。先是村长最讨厌的这种流行古风帅哥，每个人都是一张 Postman Bojack 的脸，欺骗妇女同胞们。哦哟，嫉妒人家长得比你帅。古风帅哥的上半个头看来和 Loomis 标准的人头是一样的，但下半到耳根这根线倾斜大了不少，眼睛越宽越细，好像随时都在找眼镜的感觉，越能迷倒更多的小姑娘。由于眼睛太宽，眼睛之间是留不下一个眼睛的距离的，所以有一点智障的感觉。你嫉妒的不要太明显。鼻子是重点，鼻梁鼻尖一定要在同一个高度，鼻尖不能翘。在流行古风里，鼻尖一翘就从搓屁股的变成被搓的了。Challenge done。第二个挑战啊，村长找了经常被欧美画手吐槽的 Kyoto Animation 的成名作之一，哎，连接旧日式 CG 和新日漫的纽带。这不对啊，这脸的宽度，脸的宽度始终对不上的。啊哈，几次试验以后，村长发现啊 ，Air 角色的脑袋被门夹的这个部分要比正常人类小很多。这就是人家成功的原因。大球体的中线还是对应眉心和耳朵，但鼻孔的位置用眼睛的长度来决定，下眼皮直接拉到鼻孔，这种恐怖的大眼，美瞳掉下去都能砸死小松鼠。我觉得你吐槽别人前，真的先看看自己。最重要的是啊，眼间距一定要宽的，像 Benedict Cumberbatch。侧脸就更恐怖了，下颌骨完全被打碎，下巴尖直接一条弧线连到耳根，眼窝向内深陷，上鼻梁被抽碎，鼻子像刀片一样和嘴巴一起向前凸起，嘴巴还经常就这么直接贴在一侧的腮帮子上。如果现实中整形成这样，那不是魔音，而是 horror film。 原来我们这么懂口味的。哒哒，其实只要找对这些规则，任何日漫风格都能破解，除了 Anaki、Kaiji 这类奇葩的日漫，我们已经没办法用传统美术破解。 Or can we？ 脑袋上方其实也不是很奇葩，和现实人类差不多，但下巴尖直接连到耳朵，眼睛一定要宽到太阳穴。如果Kaiji做眼保健操第四节按太阳穴时，按的其实是眼球。老大爷，现在还有人知道啥是眼保健操吗？我破解了规则以后，任何方向的麻将狂人就都能绘制了。很多孩子留言给我们说只会临摹别人画风，不照的话就啥也画不出来，怎么办？其实这些看起来有些无聊的前人伟大画手们总结下来的正确美术原理，正是破解任何画风并且未来找到属于我们自己独特画风的神器。斗鸡，如果不想漏掉咱村每期好玩的节目，点个特别关注，分享一发，让更多人在哭笑中学点有用的设计知识。你的每一点支持都是我们斗斗村继续脱选创作这些有趣又有用的节目的动力。村民们，下次见， Adios。